别等体检才发现我们肺出了问题。今天呢，在这儿教大家7个方法，让您在家也能自测肺功能。第一的话就是我们吹蜡烛测试。我们在站立状态下深吸气之后，尝试吹灭距离口30厘米的一个蜡烛。如果连续3次失败，需要引起我们的一个重视。第二就是我们憋气计时法，深吸气之后捏鼻憋气。健康者一般要超过30秒，如果低于20秒的话，我们要引起我们的重视了。第三，观察我们晨起的咳痰情况，早上起床持续2周以上是黄脓痰或者是血丝痰，同时伴有胸痛的情况，建议我们往医院立刻就医检查。第四的话就是爬楼梯检测房，这个相对来说比较简单，我们连续爬3层楼，大概60个台阶，如果出现了明显的气促，肺功能其实可能受损。第五的话就是夜间呼吸的一个监测。我们平躺的时候频繁的憋醒，或者需要垫高枕头呼吸，需要警惕肺功能的一个代偿。第六的话就是我们血氧饱和度，如果在静息状态下，手指的血氧饱和度小于95%，如果活动之后下降超过3%，我们需要及时排查。第七的话就是体重预警，半年之内无故下降超过10斤，并伴随干咳声嘶，可能是肺癌在警报。最后呢，对于吸烟者、长期咳嗽的人群，如果发现2项以上异常，请立刻到胸外科或者是呼吸科就诊，早发现早治疗。